政治话题来关心，高雄市长韩国瑜今天上午出席原住民社福原游会，但外界仍然聚焦蔡正元爆料的4000万竞选经费疑云。韩国瑜重申自己不是贪财之人，款项会有会计师来公布。而对前台东市长赖坤成在脸书炮轰他的人事任用案，韩国瑜也不甘示弱的回击。而今天下午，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出席高雄的废核大游行，尽管话说的中立，但言语间还是似乎嗅出了一丝丝酸意。这些企业界的好朋友受到吴主席的介绍，有一些捐款，这个全部在会计师这里，很快就会公布。4000万捐款日前遭到外界质疑，高雄市长韩国瑜冷静一晚，亲上火线说分明。去年11月24号投票，我11月8号就告诉海内外所有的好朋友，请你不要再寄钱，我关闭账号。为什么？我钱够了。所以我不是一个贪财的人。高分贝澄清，强调自己绝非贪财之人。27号上午，韩国瑜出席原住民暨母亲节原游会，对于蔡正元突如其来爆料，还是相当不解。蔡正元前立法委员也是我们老朋友，指着这个，我完全无法接受。他如果要爆料一些什么，或者发表一些什么，多年老友，你打个电话问我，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就不会有这些风波出来。现在我接到讯息，现在骂打我，打完之后就把我老婆抹黑，下面一个可能要抹黑我的女儿。面对指控排山倒海，就连前台东市长赖坤成也在脸书炮轰韩国瑜的爱将陈建腾当高雄港土开公司总经理，根本是官运三级跳。赖坤成委员对我提出了很多批判，我都不回嘴。为什么不回嘴？因为我觉得他的心态是可疑的。公务人员的任用，他应该要以能力跟专业为最重要的一些考量哈。曾经是韩国瑜对手也是好友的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周六下午也来高雄参与废核大游行。对于陈建腾任用争议，尽管话说的中立，但用人应该不分蓝绿不分党派，那更不应该跟家里的人谁关系好谁关系不好作为任用的一个唯一标准。言语之间有没有暗酸反讽，就看个人如何解读。记者高雄综合报道。